好了，随着主裁判沈英豪的一声哨响，各位现在收看到的是腾讯体育正在为您直播的本赛季中超联赛广州赛区第14轮，这也是整个这个阶段的最后的一轮比赛。还是布拉尿斯自己来组织进攻，好球给到黄西洋，外围有远射，来了一脚，这脚远射的质量非常高，张璐单掌把球拖出了底线，给了他充足的时间去瞄准和打门。因为他进攻的时候，董宏麟和黄新阳啊，他俩不是并排在一条线上，他俩会有一个非常立体，黄新阳会到这个对方前卫线身后去接球。布拉尼奥斯再调到远端，看看孙学龙，球停的也不错，再给中路的要打门，又是张璐将球扑出了底线，尹聪耀的射门。是他因为这边的金图罗不防守，有时候董宏麟的那个尹聪耀一到中间之后，孙学龙就空。这个球啊，其实尹聪耀摆腿的时候啊，球和支撑腿离得有点近，所以最后在打门的时候，这个做工啊发的并不是很充分。你看最后这下他打门的时候，其实他不知道没人盯他了，已经是幸福来的有点突然。对，看看这个角球，开前点，危险了，后点，这下逮捕进了，图尔索诺夫联赛的第二球。图尔索诺夫进球以后还有点迟疑啊，不知道自己这个球是不是越位，他在观察了裁判员的手势以后，再开始和队友庆祝，这个球罚出来感觉就危险了。我们再来看，你看就这下差点就顶进去了，这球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因为这个球八号戴伟俊的位置都已经出了底线了，是，所以肯定是没问题。就是这下费尔南迪诺险些就把球蹭进远门柱了。图尔索诺夫这两个进球我印象里都是补射，对吧，他第一个进球我应该是踢广州城，古法卡索这是自己上去抢门将邓小飞的球。阿俊鹏交给边路，再传中，这个球有一个折线，哎呦，这脚解围出现失误，一脚打门漂亮，戴伟俊，这脚球打得漂亮。这是个人本赛季联赛的第三球，他的前两个进球都发生在对阵山东泰山的首回合，这脚球难度很大的。是图尔索诺夫啊，戴伟俊做出了一次非常舒服的助攻，你看踢呲了。这球啊比较难打，因为这个球本身有点转，对，而且又是个合力球，再加上戴伟俊没有做任何的调整，他有点也是哦，这球还打在了图尔索诺夫的身上，这个等于说图尔索诺夫在这个进球啊，当然对重庆来说这算是他们的失球了。巴哈索把球再推到了右边，还是金特罗，金特罗再传，这个点不错，阿金鹏的头球，阿金姆鹏的这个头球啊确实也不是，而且阿金鹏完完全全是摆脱了孙学龙的防守，他进站到了后卫的身前和里线。王永珀应该是把戴伟俊给换，73分钟，江志鹏的左侧角球，哎呦，这下郜林争到了第一点，稍稍的将球顶偏，这是砸头上的。这身体朝向已经变了，郜林再交给金特罗，金特罗这是右脚传，球又回到金特罗，左脚再给卡尔德克，上来之后的第一次攻门就很有威胁。这个意思啊，看卡尔德克的出发点，看他出发的那个点绕后再往前走，不良的这种嗜好或者放纵自己的行为出现。是布拉尼奥斯外围直接要来一脚远射，哦呦，质量很高，看看这次补射，嗨，这下张笑怎么往张璐的门怀里补啊。这布拉尼奥斯的远射质量打得很高，这球很飘的，所以张璐他没抱住，所以你看这球打出来就没有什么自主。但是阿俊鹏那动作他不能很长时间，你就直接就给他，要不然的话你配石头牛上去，是不就看看王永珀的定位球飘，世界波，王永珀的圆月弯刀，比赛的第91分钟，
深圳队绝杀。哇，王永珀的这脚圆月弯刀绝对有理由入选本轮的五佳球。这个质量打得非常高。救主来看，哇，这个球的旋转弧度都是无懈可击啊，足够好了。而且这个角度也很刁，擦着立柱内侧飞进了球网。邓小飞得冒着撞门柱的这个风险就扑这个球，所以他没敢伸出那个手。这个球啊，冯进呢没跳起来，正是从他的头上飞了过去。所以双方都会给对手留下机会，就看谁能把握住这种少有的机会。其实下半场像冯进和张笑，都有破门的好机会。这个时候主裁判沈银豪也吹响了全场比赛结束的哨音，最终这场比赛出现了绝杀。